一般来说呢，乳腺癌从医学上分一期、二期、三期跟四期。那么从我们说白了在老百姓当中呢，我们一般就分成两期，就是早期跟晚期。那么早期呢，就是指这个肿瘤呢在我们这个手术可控的范围以内，那么通过手术、通过化疗、放疗、内分泌治疗、靶向治疗等多学科的综合治疗，这一类的疾病呢，很有可能会达到治愈，就彻底的治好。那么另一类呢，就是晚期，有一部分呢是发现的时候就已经发生转移，或者呢是早期患者呢，因为疾病的进展导致了他变成晚期。这部分患者呢，一般来说呢，我们治疗上很难达到彻底的治愈，但是呢，我们通过治疗有可能能达到长期的带瘤生存，影响就是不影响患者的这种生命，那么不严重影响患者的生活质量。所以呢，即便是晚期的患者，我们也要正确的面对，积极的诊断和治疗。